3.首先呢，我非常感谢我能那个我们学校的老师以及贵校的领导我能有这次机会来泰国留学，并且来感受一下泰国的人文气息。然后通过这次学习，我对泰国的生活都有了一个更进一步的了解，了解了泰国人的一些日常生活习惯以及学习习惯。他们这里的教育偏向于西方，跟中国是完全不同的，这让我那个耳目一新。我非常享受来泰国的时间，同时呢，在学习的期间，我也与那个泰国的学生一起去旅行，并且呢，去了他们就是在泰国学生的带领下，去了他们说泰南最美丽的岛。我非常感谢他们。然后呢，还有最后呢，我还要感谢我的伙伴跟我一起来，对我日常生活的照顾以及一些帮助。谢谢。刚才我的伙伴罗启涛已经说了很多。我来到可爱这个城市的感受有很多很多。我就首先说一下，就是在可爱大学读书的时候的一些感受。可爱大学环境非常好，这里的老师都非常热情，帮助了我们很多，在我们学习上也帮助了我们很多帮助，同学们也非常热情，在生活和学习方面给予我们很大的帮助，我们感到非常的高兴。这边的生活环境非常惬意，空气也是非常好。刚才我们说过，我们一起去了一个美丽的小岛里贝岛，真的那里真的很美，大海非常漂亮，空气非常清新，也有很多美女。和爱大学感觉非常棒，这些老师这些同学都非常棒。 Very good。